带大家看看夏天来临时婆婆妈制作的女性红枣姜米茶到底有多成功。妈嘞，不知道的，人还以为你炒多少姜米茶呢。你看我俩锅子挖错了，人家在这还那盐切的都抓软了，怎么炒了？不要紧。我帮他炒点红枣姜米茶，人家听着好退火了。我炒点吧，尤其在夏天，咱心里面好退火了。野姜、红枣、陈皮，这是这种这种了，你不用吃多了，10两钱重了。姜米得11斤。我把大米淘出来，把它领完。这锅被黄刚成10家的了。这鱼是还没炒。不凉的，都大上锅饭，凉不了的。这咱也配着。妈又不小的。不小了？不小了嘞。来个多出去谁的还配着？小的多是谁？你看，他们刚来的又不小了，一水了，你看。再把大豆这样一本本嚼下来，哈，里边那核不有哈。陈皮的味儿也刚香啊。我也好了，也干了，你看。咱花容的这么好，我赶快去炒哈。准备开始小手炒了。开始炒。第一步先炒稻米。对。挺好啊，一点儿俺妈也不舍得浪费呀。我大米的时候一定洗点火，别火了。小火炒。小火炒，有大锅的是大锅炒，有小锅的是小锅炒。对了，什么样的锅也中。这样一对比出来了。炒的发黄了就开小姜丝了。第二步小姜丝儿，手凉脚凉的都可以用。你多好这是个啊。真香啊这味儿。太重了哈，赶上炒大豆了，哎呀，馋进去的。咱们就熟了，别了。一炒豆更香味了。这炒了4分钟了，咱再看皮哈。陈皮要的都有买的。酱点陈皮。陈皮更出味哈。这样馋它一炒可都好。你这个冬天你这个手脚就冰凉。对。要去好像这一天泡上一杯哈。咱们也不冰湿，你看刚刚这不剥了这么快的吗？就花不了个天几块钱就灭了叫了，都差不多了。你看这个好，毛杯子说好的。哎呀，你再都不结了，你看看，咱们不今天冲上杯哈，我也18斤，是18斤，30克。我算查了，都是18斤。搁这冰糖更好。辽宁开始品尝了，怎么样？你这好的，是不是挺好的？你快尝试试吧。挺好，来干杯来，干杯。这个红枣姜米茶挺好。愿意喝甜的能多搁些块冰糖。对。不愿意喝甜的能少搁块。我感觉比出去买杯果汁好的。就是。空调好点挺好的。对，尤其夏天谁家不开空调，都开空调，省下茶叶钱了。我给他炒好，还能光花钱呗，是蜜蜂汁种。对了。妈以后不去买果汁的。他就买都什么，咱个还出去果汁，不好1个月2个月的。咱个一部皮装在里边啊，多的花都中。